我叫梅梅提前考虑，我大学学的是电子商务专业，我现在阿克头县电子商务公共服务中心负责电商培训。这边是阿克头县特色产品互联网大数据中心，这边是我们阿克头县特色产品展览厅，这边都是我们摆设是我们阿克头县各个合作社或者是企业的特色产品。我很感谢互联网给我提供的这个平台，让我人生这么精彩。Sağdaşlar yaxshimisilar? Endi biz to'rda bevos qattiq ichimlikdaymiz. Juba. Leslie bizden avcı konuşuyor kayar. 我去年毕业回来了阿克陶，通过电商务服务站点的推荐，参加了电商工作。电子商务不仅给我们生活带来了便利，也拉近了我和家乡的距离。